爱我嫁我就嫁，但是要等我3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花开牛子颜明辉，盛大迎娶嫁出深闺。盛大迎娶，伊想要放长线钓大鱼，探到福金的底。好客必须富有贵，喜上加喜添光辉。好一条引蛇出洞。我家爹牛家相望，从风嫁出新帮行。你百里相亲不适当，入门三日正当房。哎呦，你实在有够巧的，这3日吼，你就有法度脱身啦！第3条件经困难，强行带人心头烦。你到底会开什么条件？希望原配无埋怨，妾身订婚不长安。哈，我看是无可能哦，这老夫人啊吼是足欠卡的。老福真师道步步高，原配必定无奈何。原来如此啊！如人了是我可，故意成事了风波。哎，这不是咧讲咱哟？如此一来，我就能从中下手。